我们今天啊，我们看从什么时候开始算汉字？我们如果从商初开始算起呢，我们大概有3800年，不足4000年的历史啊，我们就有汉字。如果我们从商后期算呢，那就短了一些，有3000年。甭管怎么着，我们感谢我们的先人，至少从殷商以来出现的甲骨文，这我们大家都知道的金文啊。甲骨文、金文，今天对今天的人来说认起来非常费力。但是实际上你稍加训练，你基本上就能看懂这个大篆小篆啊，这些都能看懂。小篆以后就非常接近现代字了啊。那甲骨文、金文就包括大篆，它比较累，但是你经过训练也是能看懂的。那么到了2000多年汉朝的时候，开始书写汉隶啊，汉隶啊，我们讲个简单的知识，为什么叫隶书啊？汉隶，隶书呢是一种秘书字，它就是为了书写速度快。隶这个字儿，今天你不是很明白吗？叫奴隶吗？隶属吗？那过去汉隶，隶这个书隶就是隶秘书，他写的字儿，他写的快，所以叫隶书。所以2000多年前的汉隶跟今天的文字基本没大差别，你全能看懂啊！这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发明，这是世界上任何一个民族都没有的一个便利，只有我们中国人有。你说他不是幸福？什么是幸福？对吧？这个几千年来的汉字，它是一脉相承的，所以我们面对它的时候，真的是可以自豪啊，可以自豪。尽管有时候我们不知道古人这个字如何读音啊，但是古人的所思所想，我们肯定心里很清楚啊。